跟你商量个事儿，我明天给你请个假行不行？啊，行啊，我明天要去拍一个海狮，也是一只网红海狮，行不行？不行呀，你也太小心眼儿了吧！我去拍他，你们俩都是网红，我去拍他就不行啊！你也太小心眼儿了，真是。说谁小心眼呢？不要吐我了，我开玩笑的。让你说我，别吐我！以后还敢不敢了？服了，我还是最爱你的，我不管拍任何的网红，你都是我最爱的那个宝贝。这还差不多。